大家好，我是阿健，做一个温暖的厨师。茄子以后买回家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不煎不炸，做出来风味独特，比肉还要好吃，而且做法也是非常的简单，家庭小白一看就能学会。这是我刚刚在菜市场买了两个紫皮茄子，做这道菜用紫皮茄子做出来好看又好吃。做这道菜，茄子是不需要去皮的，所以我们在洗的时候往里面加点食盐，这样能洗得更干净，而且吃的也更加放心。洗干净之后给它拉出来控水，然后再给它放入蒸屉，水开之后大概蒸12分钟左右就能把它蒸熟。趁蒸茄子的时间，我们准备多点的蒜子，用刀给它拍扁，切好给它放入小碗中，再准备小把青杭椒，然后也用刀给它拍扁，拍好盛入盘中备用。再准备这道菜好吃的灵魂，阳江豆豉，给它来上十几颗。时间到，像这样用筷子能轻轻的穿透，就证明蒸熟了。然后我们给它取出来，然后用刀划成像这样的小条就可以。全部处理好以后，接下来我们开始烹饪，将油烧热，下入青椒，给它不停的煸炒，大概给它煸炒个2分钟，炒至像这样起虎皮状。然后我们再把蒸好的茄子给它倒入锅中，接着我们来调味，下入小勺食用盐，一丢丢鸡精，再来点蚝油提鲜，多一点的生抽给它提味，最后再把蒜子和豆豉给它倒入锅中，然后不停地给它煸炒，翻炒至调料全部渗透到茄子里面，大概给它煸炒个1分钟左右，一道非常美味的青椒烧茄子就做好了。哇，看着真的是特别的有食欲，像这样就可以了，出锅装盘即可开吃。茄子像我这样做，不仅入味好吃，而且还省油，它不像炸出来的茄子那么的油腻。学会了一定要告诉你的家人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简单分享到这里了，喜欢阿健的视频记得点赞关注留言转发哦，我每天都会更新不一样的美食视频供大家参考，希望大家喜欢。菜分享找阿健，天天相见。